很多兄弟说，大白能不能让我们见识一下你打 CSGO 的水平，那就给你们做一期我打 CSGO 的视频吧。兄弟们往里进，我 AK 我架死好吧，谁也过不了，来进进进。你们拿出点气质行不行，咱们不是从 A 让人打回来的，我们是光明正大的攻 B。 但是我说实话啊，他们肯定回防 B 了，咱们从下水道直接逃到 A， 来个回手掏，你信我，来跟我走，来。俩人都他妈逮你，就剩我一个了，还有一个好像在 VIP， 直接一手闪光弹旋转跳上去掏他，兄弟来看我，走了，这都让人打的2-5了，咱就2分，这不打不个 B 庆祝一下子？新学的，超市烟，让我先装上，我先装。等，别着急，超市还没封上呢，等一下听声音来，嗯，听声，好，走 ，Go！ 超市局，我来，6-2了，这不打 B 等啥呢？走。听我说啊 ，B 小守一个 ，B 二守一个，超市一直封道具就行了。超市惨得很，看我操作就完事了。嘘，再封一下。哎，擦。都9-4了，这不打把 B， 兄弟们，我不是搞笑的，兄弟们，我现在技术嘎嘎的，你看我，来杀疯了，兄弟们，来杀疯了，兄弟们，来杀疯了，下包，杀疯了，我守我下包，保我，这才是我真正的水平，知道吧？看看我新买的音乐盒，叭。打一了，二楼，两个，收到，以上信息均收到。兄弟们安心好吧，有我在。我们家，我不光会吹牛逼，我有时候也挺猛的。其实，你看这小子，猫妖确定，咱不知道瞅啥呢？来，跑了，打跑一个哈。你看，哎呦，还有仨，我，哎呀，喂。杀死他！牛逼啊！我操，这牛逼呀、啊！别夸了，影响我破密码。可以。没事，不用慌，牛逼！我操。A 吗 ？A 一 ，A 一。扔道具了。别进步了，兄弟，大脚不干吧？别进步了 ，A 打进去了。跳下来了，包点一个。兄弟，你 A 二，我 A 一，来。外屏，这么硬了吗？都跟你说，兄弟，我现在我棒棒的。当年我玩 CF， 我拿 AK 也这么猛。总有人说让我就是出点打的视频，别老出抽奖的。满足。掉包！VIP。漂亮！这叫我绝地翻盘，兄弟们。